欢迎收听9月25号的迦南之声，我是思谦牧师平安。我们今天要一起来分享以斯拉记的第8章1到20节，标题是重建圣殿 2.0 的挑战。在以斯拉记当中1到6章已经让我们看见这第一批被掳归回由所罗巴伯或是称为舍巴萨的这位领袖，他带领以色列人回到耶路撒冷，建造了圣殿，所谓的 1.0。 而如今从第7章开始，以斯拉再次带一批的以色列人回到耶路撒冷。思谦牧师的说法，这叫做重建圣殿 2.0。 因为在那建筑物盖好之后，接下来一个很重要的任务就是他们如何在这个圣殿里面来敬拜。而这样的敬拜是关乎生命，关乎礼仪，关乎秩序，更是关乎我们的内心。这其中会遇见什么挑战呢？我们要来 RPG 祷告的经文在哥林多前书3章16到17节。你们一定晓得，你们是上帝的殿，上帝的灵住在你们里面，因此要是有人毁坏了上帝的殿，上帝一定要毁灭他，因为上帝的殿是神圣的，你们自己就是上帝的殿。保罗在哥林多前书特别提醒，在当时因着这多元文化以及这个环境带来许多的挑战、试探，甚至罪恶的影响，让人好像不太重视我这个人的生命，我的身心灵是不是有被毁坏，有被挑战，有被试探。所以在这里保罗特别提醒，其实到新约的时候，耶稣基督的救恩临到我们的时候，我们自己就是那上帝的殿，所以上帝的灵已经住在我们里面。那在今天的以斯拉记还没有进展到新约的时候，其实已经有这样的一个味道了，就是当以斯拉他们回到耶路撒冷的时候，他们面临到一个极大的挑战，就是这些过去在圣殿里面服侍的人，他们会不会回去呢？如果他们不回去，那圣殿的礼仪还有这上帝的心意到底要怎么样来进行呢？在我们的生活中，我们是一个曾受洗的人吗？透过今天旧约的这个以斯拉记，以及跟我们生活相关的许多的弟兄姐妹，可能是那曾受洗的人。这里面有一个意思有一位弟兄，他见证他自己，他在受洗之后过了10几年，他曾经很火热传福音，跟教会肢体紧密的连结，每个礼拜不管是服事，不管是聚会不管是这个小组，都非常热心的参与侍奉。但因着他自己的身份变迁，后来他结婚了，生小孩了，工作改变了，环境改变了。就在那个过程当中，他跟神的话，他感受到他自己跟神的话跟教会的肢体是渐行渐远。在他的分享中，他讲到自己的生命说，我在那个时候感觉到没什么，然而罪恶好像就是这样一点一滴的慢慢渗透到自己生命中。刚开始不以为意，1个礼拜2个礼拜没有来，没有连结，没有祷告，甚至没有聚会，但在接下来就渐渐的在生活上这些其他的事物取代了自己心中的真理实践。他仍然相信上帝是爱他的，他仍然相信圣经的话。可是在他的生活当中，在每一次遇到那个挣扎的时候，在那个要选择的时候，他选择了当时他认为对我是最有益处的。然而这样的过程中，生活的困境一个一个的来到，没有办法解决的职场关系，甚至家庭，以及自己的选择，以及自己的工作的内容跟方式，到最后身心俱疲，一天可能连东西要吃食物都吃不下去，都吞不下去。在那样的境况中，他想起过去这样的信仰生活，神透过那时候的牧者还告诉他，你的身体只剩下脚底还在路上，
其他全部都偏离神的道路。听到这样的话，我们会不会觉得很受伤很生气，会觉得说我都已经这样还给我落井下石，这个牧者是不是太没有爱？没有哦，他感受到圣灵透过牧者告诉他，神知道他一切的作为，知道在那明处暗处他违背神，以及让他周边的人因着他而陷入在罪恶中的那一切作为。他在那当中，他承认我是一个得罪神，甚至我远离神了。然后他就转向神的心意，回归到信仰群体当中。他说在那个过程中也是一点一滴的恢复了神在他生命中的心意。就好像今天的这段经文当中，我们看见列出了8章1到14节，里面有许多的名字，说到呢这些回去第2次归回的人有谁，跟着以斯拉回去的人有谁，说到有这个祭司家族的，有说到这个大卫宗族就是王室家族的说到了许多的人民。然而到第15节的时候，却出现了一个非常大的挑战跟难题，也就是当他召集这些要归回的民众在那里扎营3天，怎么算就是当中有祭司却没有利未人。利未人需要在那个世代里面处理许多圣殿的事务，也就是当他们要呼召在这个教会里面要来服侍的这些长子弟兄姐妹的时候，发现竟然没有人要回来，没有人要参与在这圣殿当中，没有人要来重建 2.0 的圣殿。于是以斯拉就在那当中想尽办法，先找来领袖，然后再找了一位住在这个加西培亚地区的领袖益多。在这个地方有许多的利未人。其实我们回顾的时候，我们不难想象为什么这个时候的利未人他们没有回去。大家还记得士师记快要结束的时候讲到什么吗？讲到在那个时候有一个年轻的利未人，他好像四处流浪，好像到一个家的家族里面，或者是一个宗族的里面去在那个地方成为他们那时候敬拜的一个祭司的这样的角色。其实在士师记的时候，就透过这样的一个故事，让我们看到说那时候的利未人真的是颠沛流离，也就是说他们的信仰生活已经不断的往下，再往下，再往下，到一个好像让人觉得很失望，觉得这样的服事还有什么意义的一个情况中。甚至大家还记得吗？那时候但支族的一些人就找了这个利未人，告诉他说，你要在这里做一家的这个祭司，还不如跟我们去到北方去当那个一个支族的祭司。他算一算，他竟然是算一算觉得这个利益还不错，就跟他们走了。这就是在当时以色列人的光景。然而过了这么多年，甚至圣殿被毁，然后终于归回的时候，我们可以想象一下，在巴比伦，在这些地方居住的利未人，他们可能已经在那里建立他的生活了，他们会想回去吗？他们不想回去的原因是什么呢？而他们愿意回去的原因是什么呢？然而就在今天的经文当中，让我们看见从18节一直到20节，讲到以斯拉对于这样的事情，他用一个视角，就是感恩的视角，让我们看见他很努力的去把这些人找回来，把这些利未人要一起回来重建圣殿 2.0 的，把他们找回来。而在这里面终于找到了38个利未人，以及220名被称为尼提宁的
圣殿工人。尼提宁的意思就是圣殿工人的意思，就是在那个时候成为协助这些利未人在这些圣殿的事务上的人。在这段经文当中，真的是提醒我们，在回归圣殿的时候我们看见的这些挑战跟困难，真的不是一件好像回归就是一件很好的事情。其实当他们要回归的时候，他们也面对极大的挑战，是在我现在生活的舒适中，或是我现在生活的习惯中，我要改变这个习惯，我要回到耶路撒冷去。而当我回到那里的时候，或许那里根本不是我想要的那样，或者是不是我想象的那样，或者是我要去建造的时候，我可能会遇到我自己就想象不到的挑战，而我愿意因着这样的一个呼召，因着这样的一个上帝的心意，来勇敢踏出那一步吗？我想这对许多的人面对到现在生活上、时间上、生计上的困难跟挑战是实际存在的。然而当上帝让我们有机会来拥有一个新的会堂，让我们有机会来拥有一个新的事工，让我们有机会来得着一个新的灵魂的时候，这也是一个信心的挑战。愿我们在这样的一个挑战当中，我们成为一个愿意来回应。虽然我们知道在这当中，我们自己的生命有许多仍然需要被调整，仍然需要有更多的爱，需要更多宽容，甚至需要更多沟通跟协调的时候，恳求主帮助我们愿意一起走在这个信心的旅途，也让我们的生命真实的，就像保罗所说的，我们是上帝的殿，上帝的灵今天要来充满我们，使我们在我们遇到的挑战跟难题当中，让我们能够像这位弟兄，他被神化，他被神的仆人提醒，他就改变，他就离开他自己原来的自以为义里面，让我们一起回到神的殿中，回到神的家中，回到神建造我们就是他的殿。我们一起来祷告。主，我们感谢赞美你，谢谢你透过今天的经文来告诉我们，重建圣殿真的不是一件容易的事，能够重建圣殿是主你的恩典。然而在这个回应的过程中，我们也面对到我们人生、我们生活中真实的挣扎。主啊，但你应许的儿女，你必亲自来带领，你必亲自保护看顾，你也必亲自来保守供应。恳求主你帮助我们，如同今天的这段经文当中，当以斯拉他这样下决心带领这些以色列人们回去的时候，这是一个重建，这也是一个再兴起，让我们的生命就在那个回应、回去、回归的时候，我们就被主你来兴起。这是一个信心的旅途，而信实的主已经为我们预备那全备的信心，让我们能够站立在你的应许中，以信心前行。我们这样祷告，奉主耶稣的名求，阿们。今天很开心跟你分享迦南之声，愿上帝的应许坚固你的生命，使你在每一次选择跟回应中都选择那上好的福分。我是世谦牧师，我们明天见。